好的，目前呢，我们在这个垦丁船帆石这里哦，那么带您来掌握这个恒春半岛的天气状况哦。那么可能是因为台风呢，它还没有这个登陆的关系哦，所以可以看到目前呢，在恒春半岛垦丁这边呢是一个出太阳的现象哦。那么风雨呢，其实都不明显哦，只有明显的风力比较强劲的状况哦。那么事实上呢，我们在垦丁船帆石这边呢，可以看到它最有名的呢，就是它的这个长浪哦。那么这个海浪上面的情形呢，可以说是相当的高哦。那么比刚刚呢我们在垦丁南湾所看到的这个浪况呢更加的险峻呢。那么也因此呢，可以看到其实呢这边呢也是围起了封锁线，那么也有这个海巡署的人员呢在旁边呢不断的巡逻。他们说他们今天早上呢5点呢就来这边巡逻，那么就是要防止有这个民众呢来观浪。那么也提醒说哦，如果说呢来这边观浪，如果是屡劝不听的话呢，就会依灾害防治法来开罚。那么如果是执意进到这个封锁线管制区域内呢，也是会来开罚。这个罚金呢是可以高达5万块钱的，可以说是相当的重哦。那么就是要防止说呢，民众在这边聚集的话，有可能呢会发生危险。那么以上是在垦丁目前最新情形时间交换棚内主播。